看一部电影，提百味人生，这里是唐司令说电影。今天呢，给大家带来独立恐怖迷你剧《血色旅途》第一季第二集《疯狂三兄弟》。艾里克出院后和老妈一起生活，老妈平时要上班，下午五点才能回来。去之前，她告诉艾里克，她要卖掉木屋补贴家用。艾里克陷入了沉思。老妈离开后，艾里克看起了以前的木屋照片，那张和哥哥们还有老爸一起在木屋拍的照片，令艾里克格外的敏感。没过多久，有人按响了门铃，是大哥奥格和二哥奥托。看得出来，他们三兄弟感情十分深厚。奥格还说，艾里克在精神病院里待了三年，今天终于有机会和他叙旧，想邀请艾里克去外面转转，喝点啤酒。艾里克用医生要他避免喝酒的理由拒绝了他们。奥托一听，作势要睡了。奥格表面同意他想法，下一秒突然吓醒了艾里克。艾里克还是坚持说他不可以出去，医生要他在安静的环境下多休息，直到奥格提出去木屋，说要在木屋还没卖出去之前再去看一眼附近的酒柜。艾里克听到去木屋的提议后心动了，毕竟那里是自己长大的地方，他也不舍得就这样被卖掉。没过多久，三人上路了，奥托提议找些女孩过来。艾里克不想有外人加入，他只想兄弟三人来场安静的旅行。奥托说，艾里克在医院里三年没见过美女了，是时候该放肆一把了。艾里克没理会他。抵达加油站的时候，艾里克不小心撞到了一个女娃娃广告牌。奥托还有意提醒他，要是在便利店里看到美女，不妨勾搭过来一起去木屋。艾里克无奈地笑了笑。他去便利店买了一些零食，付钱的时候的确对那个女收银员有意思，不过他瞄到哥哥们不在车里后，便急忙出去找他们。刚上车，哥哥们出现在了后座，还给艾里克来了个惊喜，一个叫莫妮卡的女孩。他们说路边看到莫妮卡想搭便车，所以就邀请她过来了，她还同意参加他们的木屋派对。艾里克勉强同意了女孩加入。一路上，哥哥们对莫妮卡展开了接地盘问，得知她是一名心理学专业的女孩，而且情感状态是单身。奥托兴奋地提醒艾里克机会来了，艾里克笑而不语。没过多久，他们就抵达了木屋，看到里面陈旧的摆设，艾里克很有感触，想起以前爸爸还在世的时候，他们三兄弟常常在这里玩。奥格不知道在哪儿搞来的酒，说要一起缅怀一下他们父亲。艾里克干杯的时候却说了句敬这个混蛋。莫妮卡看出来他们和父亲关系不和，但他也没有过多追问。后来他们又聊起了他们小时候，奥格成绩很好，奥托以前是运动员，艾里克却征服了学校好多女孩。就在他们聊得起劲儿的时候，不知道在哪儿放起了音乐，奥托兴奋地脱掉外衣开始乱舞，动作幅度大地打翻了桌子上的玻璃。莫妮卡半开玩笑说道，他是不是有病。此话一出，大家脸色都变了。奥托直接关掉了音乐，质问莫妮卡，如果暗示他是疯子的话，那他就大错特错了。他们房间里只有艾里克一人在精神病院待过，不过他已经出院了，所以也没有什么大碍。莫妮卡得知艾里克有过精神问题，场面一度安静下来，他说要去洗手间。精神病的事情令大伙对女孩的去留没谱了下来，他们怪罪奥托不应该把这件事情抖出来。奥格也过来安慰艾里克，他们待会儿就不打扰他们二人的相处了，也希望艾里克能拿出过去的魅力，争取一把拿下莫妮卡。好在莫妮卡是学过心理专业的，其实他并没有在意艾里克患病的过去，甚至还想通过了解他们的父亲试图找到艾里克的心结。艾里克就拿出口袋里的照片给莫妮卡看，这就是他们三兄弟和父亲的合影，他老爸是个十足的混蛋。与此同时的另一边，妈妈下班了，发现儿子不在家，并在桌子上看到了木屋的照片，她顿时有一种不好的预感袭来。莫妮卡又继续试探艾里克，他住精神病院是不是和他父亲的死有关。奥格抢了他的话，说他们老爸死不足惜。奥托还跑过来夸奖艾里克，说他们为弟弟做法感到骄傲。莫妮卡下意识猜测艾里克是不是杀了他们父亲，所以才被送进精神病院。艾里克承认了此事，莫妮卡听了后却笑出了声，他才不相信艾里克会杀人，他那么绅士温柔，对比之下两个哥哥他们更像两个危险分子。他没敢把答案说出来，加以说城里还有朋友约好，想让艾里克把他送到主干道上。奥哥和奥托并没有轻易放过莫妮卡，他们一个束缚住艾里克，一个绑住了莫妮卡。就在这时，妈妈的电话来了，艾里克想要接电话，奥托就把手机给砸了。艾里克想要救莫妮卡，奥哥就用酒瓶砸晕了他。后来他们也当莫妮卡面承认了，是他们让艾里克背锅弑父的事情。妈妈这边马不停蹄朝木屋前进，中途因为车子没油就去到了那个加油站，他还问了那个女收银员，从那口里得知了艾里克在他这里买了很多零食，还说要和他的兄弟们一起去木屋。妈妈一听更慌了，他立马抽出加油枪开车离开。被砸晕的艾里克最后醒了，他叫奥托把刀给他，
正当他要给莫妮卡解开绳子的时候，奥托抢走了刀。奥克说在这里管事的不是阿里克，也不是奥托，而是他。放莫妮卡出去会暴露他们的秘密，于是他就叫奥托当着阿里克面杀死了莫妮卡。妈妈这边终于赶到木屋了，她按响了门铃，开门的却是没穿上衣的艾里克。她对妈妈说奥托和奥格杀死了莫妮卡，妈妈却说了一句不会又是他们吧。进屋一看，艾里克所谓的莫妮卡只不过是他白天在加油站撞到的女娃娃广告牌。艾里克还补充，他们就像当年杀了爸爸一样，他们今天又把莫妮卡杀了。妈妈忧心忡忡地告诉儿子，你爸爸没有死。原来这一切的一切都是艾里克一个人幻想出来的，他患上了人格分裂症，奥格、奥托还有莫妮卡都是他分裂出来的人格。主人格艾里克时不时会受到另两个人格的支配，从而做出十分离谱的事情。至于那张合照，其实一直只有他和老爸而已，造成的原因可能和父亲抛弃他和妈妈有关。影片的最后，妈妈安抚好儿子情绪，准备把广告牌还给加油站的工作人员，他让艾里克一个人在车里等他。妈妈进去后，艾里克把玩起手中的火柴盒，耳边又响起了哥哥们的声音。他们站在加油站旁，问他对那女孩感不感兴趣。艾里克无奈地摇头，他们就取下加油枪，打开火柴盒。下一个镜头，艾里克已经不在车里，挡风玻璃上映射出加油站火光冲天的场景。很显然，父亲的抛弃给艾里克过去留下了深刻的阴影。幻想出来的哥哥可能一开始是用来保护自己的，只是没想到他们会失去艾里克的控制。有一个困惑的点是，明明艾里克已经出院，为何还会复发疾病酿成悲剧？个人认为是妈妈说的卖掉木屋刺激了他。木屋是艾里克从小长大的地方，也是他唯一和父亲最后有联系的场所。虽然他很痛恨自己父亲，甚至不惜幻想杀掉他，不过他依旧会保留他和父亲的唯一照片。看得出来，恨到深处更是爱了。他是个缺爱的孩子，不然哥哥们不会多次让他找女孩。要知道，哥哥是他分裂出来的人格，本质上就是他本人想赢得女孩子喜欢。最后他选择炸掉加油站，阿里克本人是拒绝这样做的，但是奥格、奥托人格战胜了他，于是就发生了悲剧。不管怎样，死亡或许对阿里克来说也是一种解脱吧。好了，今天就废话到此，下期见。